我来。新的挑战者上台打擂了。笑笑，快下来，正在比赛呢。笑笑，休息室在那边，我一会儿就过来。林娇娇，你怎么那么傻呢？还不明白吗？最好的朋友，松手吧。你要是把我当朋友，你就认输吧。我不能认输，我答应过魏楚了。我和魏楚跟整个太极派都有仇，我是不会罢休的。你要是不认输，不要怪我不客气了。所以肯定是他给我们下的药，让我们上不了擂台。也是他学了我们的功夫，袭击了魏师兄。海妖师兄，